这传统重庆火锅就是牛全牛火锅。全牛火锅虽然说我们用的都是牛高汤，都啥子没加现在外头火锅的啥子火锅精啊，或者是啥子添加剂啊，也没得鸡精味精的。三分水，七分油。传统湘菜，川菜嘛是吧，还是要色香味形齐噻，五色兼备噻。底料加了加老油，好，那么那个时候加上那个叫色油，这种草料法也实际上是80年代才开始的。所以说在80年代，重庆那帮老厨师嘛，那么虽然是油炒法，但是他还是没有抛弃掉过去熬料的方法。就是说白，底料用油炒，味浓味厚啊，那些东西就是也要采取熬。因为针对所谓的炒料师，他都有一个就是说是上桌呗，给你讲解一下，我们那个底料啷个炒的啊？好，我们那个锅底是啷回事啊？它菜啷个烫啊？那其实都有那个过程。主要是后来嘛，重庆都变致富了，火锅还吃不来嘛，我从那东西叫竹鸡子，另外那些馍子哈，挂到一处。哎，管牛肉，牛肉。哎，牛肉那一桶，它是一个逐步逐步感受味道的过程，所以说入口啊，开始是比较大的，下山芋，熟成过的，就是那个洗得很干净，然后再把它稍微，我们四川话以前就是叫旋坛子，旋一下，或者我们这个这是硫磺盒，猪王盒就有点不同，猪王盒薄噻，硫磺盒就粗，所以它黄盒就比较肥而厚，哎。对，那个发油鱼，哎，这是重庆菜，因为啥子？因为四川偏主内陆是吧哈，没得鲜活，没得新鲜海鲜的，菌花儿，你等那个菌花儿煮到卤那种程度，它的菌花儿都熟了，来吧，开吃了，那我就给你们捞嘛哈。重庆火锅儿目的用麻油，实际上是降温的，差不多可以吃。你才吃得到，就说白了，你吃牛肉。都有牛肉的味道，那么我们把牛肉一吃完就是吃鳝鱼，你都吃那个鳝鱼的，我们吃黄喉的是吃黄喉的味道，是这个意思。本身重庆熬火锅一开始我在强调噻，它是我们渝菜派所谓的一个叫巅峰之作。巅峰之作它体现的就是五个字：麻、辣、鲜、香、烫。那么这个烫不是说是开始解释的，不是说那个锅开得很大，火很烫，而是的。如何烫，怎么烫，要学会烫，是那个烫。但也不是说是清淡的口感都是对的，也不是那个道理，就说是你要保持着你那个对味道的那种敏捷性。咱们随时吃啊东西也好，你都能够去分辨出它食材本有的东西。是因为是现在很多人不会吃东西了，不懂吃东西了，那么他对那个东西好不好吃的分辨呢，他只有说味道大，也就是说是那家火锅好不好吃。其实重庆火锅千篇一律，大同小异的。好，假如那家火锅最辣，哎，还是那家火锅好吃。都是已经不晓得那个火锅该啷个吃了。青蛙，我跟你讲，爆腿儿，都是说白啥叫爆腿儿？腿根儿那裂了，好，都是它最佳的时候再煮，它就老了，来搞一下，哎，然后那个时候都是味道也进去了，然后呢，青蛙的鲜甜也曲线出来了。为啥子要搞那个火锅？招待朋友是一回事，另外一个重要的原因，哎，肉馅可以了，整吧，就是啊。虽然是吃个重庆火锅，但是实际上后面吃的是我们背后依靠我们川菜那种博大精深的那个烹饪技法和各种食材的处理方法。我们的肉馅子也是没加淀粉，没加鸡蛋，纯肉打的。老花倒进来吧，我们那个老花和外头老花有点儿，哎，肯定的。和外头老花儿有点唯一不同的就是，像外头老花儿就两冻的，冻都给你煮了。我们不是，我们那个一个是鲜老花儿，二那个是老花儿湿磨，湿了老磨的，湿了老磨，我用白兰地酒把它漂了的，把你憨成细，然后再倒这个火锅里头来，然后慢慢把火锅味道煨进去了，好再吃。所以那个老花儿。你吃了你再和九村烤肉花比一下，你就晓得啥子叫鲜老花啊。哎，把空气打进去，机器打，直接把它打脆，就是那个肉圆子自己是脆的，就是像个潮州鱼丸啊，啥子潮州牛肉丸，它自己是脆的，因为它是敲出来的。啊，我们那个是手上那是啥子啊？打到我们川菜属于叫起浆，都连手了，然后都是看着这打好了，
个肉圆子看了下，不屑思维。我们那个水平都不算最高的，因为那个肉圆子我是当初学自于那个从以前那个空招的主厨，他当时给我表演的都是煮那个番茄圆子，就是他给我做了一个，然后就手把手教的，别打的都是生丸子啊，他是打到啥子程度，并不是起胶，而是说一盆冷水搁在那个，拿那个肉圆子一挤出来，挤到冷水头飘起来，冷水壶都是成功了，空气打进去了，打到肉里头去了，我们火爆猪肝儿，厚切猪肝儿，薄切腰片儿，也自古也，因为猪肝儿是吃嫩，腰片儿是吃脆。我还在，因为老花儿不能先吃老干，然后那个时候我就给你们下那个下那个那些了哈，乌雷了，哎。